放我出去！是谁啊？救命啊！嘘，别激动啊，喊什么救命啊？要不是我救了你，你还能活吗？你得懂得感恩。你是莫凌天？真好，看来你心里还有我。你猜对了，是我莫凌天。你命不该绝呀！你是我花了500万从海上找人把你捞回来的。放我出去！你放我出去！放开我！还记得吗？这不是你跟乔金帆的家吗？为了让你有归属感，我已经把这个房子给买下来了。婉晴啊，我对你真的是费尽心思了。你想怎么样？你为什么不问一下，你失踪以后，你爸跟金帆是什么样的反应啊？你想说什么就说吧。那你听着，大家没有花太多的时间管你的事情。你爸跟你妈也没有因为你的意外而伤心难过，甚至都没有花钱去寻找你的下落。还有乔金帆跟静媛的婚礼，也没有因为你的跳海而延期，他们甚至补办结婚证。乔金帆配不上你，他只不过是一个见一个爱一个的花花公子而已。只有我莫凌天，才真的对你不离不弃。凌天，我是请你放了我的时候，我不是要回家，也不是要去找乔金帆。我在决定跳海的时候，我就已经把一切都放下了。你现在这样囚禁着我，是犯法的。你好不容易有了今天，你别为了我做傻事，你值得吗？婉晴，你为什么还这么关心我？为什么你就不恨我呢？我不能放你出去，我怕放你走，我怕你又跳下去，这样我会很伤心的。你先吃点东西吧，你不要忘了，你肚子里还有个孩子。等你吃饱了，休息够了，我们再聊我们将来的事。夏小姐，有人找你。静媛，静媛，你来了。你应该叫人家乔太太。婉晴，你还好吗？你瘦了好多呀。是凌天找到救了我的人，把我安置在这儿的。对了，凌天怎么会带你来这儿？是他告诉我跟金帆，本来他要跟我一起来，但是我又怕我们结婚的事情会伤害了你。谢谢你，请你帮我回去告诉金帆，说我现在已经没事了。其他的就不说了。我的家人还好吗？你爸带着你妈去了美国，你哥还是下落不明。你爸把华郎转手给了凌天，我也注资给乔氏，乔氏现在已经又风生水起了。真的吗？你爸妈现在在美国，如果我们不动声色的去美国见他们，也许对你妈的病情有帮助。我知道了。还有一件事情，请你帮我告诉金帆。其实我那天掉到海里的时候，
我的孩子已经保不住了，我已经把他放下了。喂，你不是说过喜欢一个天不怕地不怕的乔金帆吗？你不是说过我任何问题都能解决吗？你不是还夸过他，说他是天生就是与众不同的人吗？莫凌天这种小人，怎么可能难倒我呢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当然不是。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休想！你去哪儿，我就赖在哪儿。我还要等我们的小宝贝出生呢。我怎么看到视频里流了那么多血？假的。刚好我有一个姓谢的哥们儿，带着一帮很勇猛的公安来救我。我只是为了让莫凌天稍稍的开心一下，就做了几个特别痛苦的表情。开心一点吧。我以为你死了呢。你还没有嫁给我，我还没有娶到你，我怎么舍得死啊？你没有别的选择吗？你只能选择跟我白头到老，永结同心，早生贵子。哥，王莹，你们去看爸爸之前，先看一下这个。这是什么？一定要现在看吗？我也让你看，你就先看吧。要不先看完再去看你爸。婉晴，还记得爸这身西服吗？那是2年前爸生日的时候，你拿到外面去刺绣，送给爸的。拿回来的时候，你叫爸试穿，试穿的时候你说很帅气，但是爸却没回答你。爸想想这辈子对你说的好听的话，每次要说的时候，都由肚子到喉咙就卡住了。这个都怪妈妈，是妈妈难为你爸爸，不让他说的，对不起啊。婉晴啊，当你看到这个录像的时候，爸因为身体出现毛病，可能会让你跟婉阳担心。在这里就当你们2个人的主婚人。我希望照顾我女儿一生的那个女婿，
是乔金帆。这小子，我第一次见他的时候，我就不喜欢他。他那个才能跟他的自信，有一股让我看不懂、驾驭不了的感觉。这小子居然把我的理论盗版加工，变成了他自己的谬论。我相信以他这个魅力，他可以在商场上杀出一条血路。只要有你婉晴在他身边，他会有这股锐不可挡的干劲。婉晴啊，你就再原谅他一次，啊？爸的意思是在点头。一个男人一生要有几分自负跟骄傲，才有魅力。婉晴，妈今天真的很高兴，你能跟心爱的人在一起。这是妈送给你的金叶珠宝，每一次夏家的大事，见证的都是它。妈妈送给你，希望你幸福、快乐、健康。金帆，欢迎你做夏家的女婿，欢迎你做夏家的女婿。一路上，你和我还有好多的话想要对你说。婉晴，这是妈妈送给你的。我们去接爸和妈，一起回家。都好，还问我们的孩子什么时候出生呢？他好回来给宝宝当干妈。你们女人一天到晚就是爱讲电话，烦不烦啊？切！哎，对了，你爸赞同两家机构合并吗？当然了，他还天天唠叨说，管理别人的公司比管理自己的公司更用心。对了，香港那块地皮终于落实了，他们还让我下个星期去参加动土仪式。但是你现在这种情况呢，我是走不开了，所以啊，我就让谢创去了。乔董，合并以后你想过公司改什么名字吗？盛夏集团，一帮年轻人为主干的建筑集团。盛夏集团，我喜欢这个名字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冷。冷啊？那我们回家吧。冷的话可以抱紧一点。好吧，抱紧一点。老公，你想好宝宝叫什么名字了吗？我想了很久了，但我决定了，还是交给乔金帆太太，冰雪聪明的大美女去想。讨厌。那老公喜欢男孩还是女孩呢？喜欢女的。小公主，就像我的大公主一样，那么漂亮。那我们先生完小公主，再生个小王子。生完小公主再生小王子。哇，那我就辛苦一点，我再努力一点了。